那是因为我是一个注定要下地狱的人，我想有人陪，而你是最好的人选。我是来带你走的，就让我们一起下地狱。觉得苏小姐特别的无辜，她成了我跟少谦之间的牺牲品，我就劝她离开娱乐圈，离开那个是非之地。我觉得有愧于她，所以就劝少谦给她一大笔钱作为补偿。我们夫妻确实欠她太多了。她比我幸运多了。对，那位苏小姐确实比你幸运，所以我想帮你。帮我？我非常抱歉关于网上的留言，而且这件事情还牵扯到我弟弟。穆振飞只是我的学长，我们只是朋友。他已经向我解释过了。是因为我父亲对这个事情非常生气，所以我才留意到这一切。少谦也对我坦言你们一直都有交往，我弟弟是为了替他掩护。我这傻弟弟啊，他就是想保护我，少谦也是，但是他对你为什么不能放手呢？他除了想利用你跟苏珊珊一样引起我注意力以外，其实他对你还有一个心结。心结？大概你什么都不知道吧。知道什么？当我知道这个事情以后，我就真心想帮你，但是出于顾忌我就一直在犹豫。今天见了你，没想到你是这么一位单纯可爱的女孩子，所以我向少谦向你道歉。而且如果你允许的话，我想尽我的能力替他向你做出补偿。究竟是什么事？请你告诉我。请你原谅我，我在知道你之后忍不住查了你的身世。我的身世怎么了？我的身世再简单不过了。可能我知道的原本你知道的更多。童小姐，童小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谢谢你告诉我这一切。再见。你去哪儿？我送你吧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喂喂，同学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已经下班回家了。月莹，我今天晚上先不回家了，我去舅舅家。你去那儿干嘛呀？我舅舅出差去了，我想回去看看舅妈和表妹。你不用等我回来了。那好吧，那你早点回来，我在这儿等你啊。知道了。先生，童小姐刚来。
来过电话，说现在回来。知道了。莫先生，您什么时候回来？吃过饭了没有？我先去医院，然后就回家。弄点夜宵吧。是。我给您安排了第一次化疗，先看看反应再说吧。啊？好。回来了，刚下飞机，我现在去看你。我已经出院了。出院了？没事了，当你出院了。那你在哪儿？我去找你啊。有一帮朋友来找我，我们正在吃香喝辣，高兴着呢。你别来打扰我们，回家去吧。妈，同学他回家了，你就不用担心他。那你打算怎么样？我不是跟你说叫你别管了吗？你如果太过分，我一定管。行，知道了，挂了。老马，嗯，不用去医院了，先回家吧。好，你还不打算告诉他？你先说，我能过得了这关吗？情况还是乐观的。那就先不要告诉他好了。哎呀。你为什么要坐在这儿啊？即使我舅舅没有犯罪，即使他没有证据落在你手里，你还是会有其他方法对付我的。你还是会想尽一切方法的，是吧？什么意思？刚才我在街上走着，我不知道要去哪儿，然后不知道怎么的，我走到了那家餐厅，那家我们认识的餐厅。我们进门再说吧。你告诉我，在我到那家餐厅打工之前，你就已经是那里的老顾客了。你不是因为我才去那家餐厅的，是我自己运气不好，在哪打工不好，叫你遇上我。但是即使我不去那家餐厅打工，你也会上天入地的把我给找出来的，是不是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你是来报仇的，是不是？十年前我爸因为50万出卖了你爸，害死了你爸，害你们家几乎破产，害你把自己卖给牧师，你是来报仇的，是不是？谁告诉你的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说呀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你别这样，你走开！是不是？你说呀，你跟我说呀！你冷静点。我不是要冷静，我是要狠心。你冷静点，狠心一点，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你冷静点。同学，老马，哎，哎呀，童小姐怎么了？你上去看看。哦，好。莫先生，您的衣服脏了，不如先去换件衣服吧。老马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
刚才我听了，也被吓着了。莫先生没有否认，不过脸色也变了，就问了童小姐一句：“是谁告诉她？”那就是真的了。哎呀，这究竟是谁欠了谁呀？这也轮不到我们管了。这，我去给他泡杯参茶，你看着点啊。哎哎，丁管家，啊，我进去不方便，我就在这守着吧。你快点回来。好。老马，我出去一下，车钥匙给我。空气这么冷，夜晚这么漆黑，但是我看见他大受打击的样子还是挺享受的，尤其是看见你这么着急找我，我好感动啊。你还跟他说了什么？没有，我只是请他喝茶，不过他那一脸无辜的蠢相还真叫人可怜。我已经警告过你不要去碰他了。我听你的话，我没碰。我只想让他知道真相，免得他想破脑袋也不知道怎么招惹你莫少谦，让他死得瞑目而已。滚，马上。我不滚了，你打我。我从来不打女人，不要逼我。我刚才明明看见你打他了。啊，这不就这边吗？来，我打她，因为她是我的女人，我只会打我的女人。莫少谦，我才是你的女人，不管你承不承认，我们都是夫妻。十年前我已经跟你说过要离婚了，这十年来我没有跟你待在同一个房间里面，没有跟你睡在同一张床上，你有什么资格当我的女人？你算什么我的妻子？不管你做什么，他都不会爱你，别白日做梦。你也是。你一直以为自己是高高在上，能掌控一切的神。其实你穷的就剩下一身珠光宝气所抱着的一颗破烂、阴暗的心。你在背后装神弄鬼，自得其乐。其实你自己知道，你有多可怜，连你的亲弟弟都要背叛你。我不会还手的。
我说过了，我只会打我的女人，滚不滚随便你，你就留在这里一个人自得其乐吧。莫先生，童小姐已经好多了。好些了吗？我看见你和你太太在吵架。这不关你的事。是吗？他今天带我去喝茶，对我说了一些话。他看起来是那么的温柔、大度、善良。他说你很爱他，我相信。他说他无法回报你的爱，所以感到很抱歉，我相信。他说他对我也感到很抱歉，很想帮我。我也相信，但是我看见你们在吵架，我觉得你并不爱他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们在吵什么，但是我看见他打你，跟他喝茶的时候像两个人似的。他的温柔、大度、善良，都是假装出来的吗？他说我爸因为50万出卖了你爸，害死了你爸，我又应该相信他吗？你告诉我，他是不是在骗我？你走吧。恭喜你终于成功的让我对你倒尽了胃口。告诉我。我叫你走。告诉我。我叫你走。告诉我。你告诉我。你告诉我呀。告诉你什么呀？想我告诉你他是骗你的。想我告诉你你爸没有贪污，你爸是一个很正直很正气的人，是不是？啊，顾先生。顾先生。顾先生。你的床顶往下，快点。莫先生，你们出去。莫先生，你冷静。你们出去。莫先生，出去，出去，出去。莫先生，别进来。莫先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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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冷静点。莫先生，怎么办呀？赶快打电话给莫老太太，我舅舅去接她。你把我关在这里是为了惩罚我，因为我爸害死了你爸。我爸对不起你，那我呢？谁对不起我了？谁对不起我了？闭嘴。你心虚的是不是？你骗得了别人，骗不了你自己。你知道自己做错，你从一开始就知道自己做错了，是不是？你是他女儿，还是该死？我爸已经流血活死了，还配上了我吗？你还让我怎么样啊？我已经失去父母了，我已经失去父母了，我还是亲眼看着他们死的。你还能看着你爸死？可是我连我爸最后一面都没能看到。等我赶回来的时候，我只能看到我爸一副冷冰冰的尸体。当你亲眼看着你爸死的时候，你有过去握住他的手是吗？他的手应该还是温暖的是吗？
可是当我握着我爸的手的时候，他的手是冷冰冰的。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为什么一直都不告诉我？我一直以为你是禽兽，你是魔鬼，但是作为仇人的女儿，你一直对我还不错。你是想利用仇恨把自己变成一个可怕的人，但是你做不到，因为你就不是这样的人。你是想报仇，但是你下不了手。三年了，你下不了手了，是不是？你不想放过我，但是你又下不了手。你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是不是？我现在就杀了你！怕了没有？穆先生，穆先生，你要冷静啊，千万不能这样啊！你以为我不敢杀你？你以为你很了解我？今天我们就来个了断，我们一了百了，以后谁也不欠谁，谁也不欠谁。你怕了没有？怕了没有？怕了没有？莫先生，您不要这样啊！开门呐！你滚！滚！莫先生，少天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永远不要见到你！他把你打成这样，蒋阿姨，你怎么来了？我们先送你走。不，我不能走，我走了他会告发我舅舅的。放心吧，你可以走。你怎么知道？我没告诉你，我是少谦的母亲。什么？你是少谦的母亲？你也在骗我！滕小姐，你不要碰我，连你也是骗我的。真的对不起。你不要说，你们都在骗我，所有的人都在骗我。这次是真的，你可以安心的走。少谦，他不会再对付你，也不会对付你舅舅。真的？真的。我以少谦母亲的身份向你保证。佟小姐，妈妈，
莫老太太，喝点水吧。对不起，这么晚了，我擅自做主，让老马把您接过来了。没事，要是我能早点过来就好了。佟小姐一回来，我就察觉事情不对，可没想到会发展成这样。我去看看我儿子。慢点儿，慢点儿，小心撞车。姐，哪受伤了？没有，我没事，不是我。你真该死，你竟然敢一个人去找他，你竟然不让我陪你一起去，我发誓我再也不理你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真该死，我再也不理你了。那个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原本不想打扰你们哭的，但这实在太冷了，有什么事回家再说吧。高兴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我怕那个坏蛋莫少谦还缠着你，追着你，我就让他跟我一起来保护你。必要的时候呀，揍他，揍死他。同学，你怎么没有穿着鞋就跑出来了？同学，你怎么不告诉我，让我给你带一双鞋子呀？你真是的。好了好了，什么都不要说了，我们赶紧回去吧，有什么事回去再说。同学都已经累了。好，有什么事回去再说，别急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好了，我们先回去吧。我亲眼看见佟小姐的两个朋友把她给接走了。快上去通知莫先生，好让他也放心。是。哎，您怎么了？啊，不舒服啊？没事，一点小感冒。我扶您到客房休息吧。不行，我体质特殊，不能乱吃药，只能吃古医生为我开的药。
我得先回去了。那让老马帮您去拿好了。他也折腾一夜了，别让他再跑来跑去，我自己回去就行了。明天我就来看少谦。还是让老马去吧。你们帮我好好照顾少谦就行了，上去看看他，我没事儿。去呀。那明天您会过来吗？当然，还不快去，我自己叫车。那我去看看莫先生。丁管家，怎么样？跟他说了吗？说了。他点了点头，什么都没说。你进去看看他吧。好。莫先生，您回房间休息吧，我把这里收拾一下。不要管我，早点休息吧。莫先生，走吧，把灯关了。是。您这样做是有原因的，是吧？50万足够买一个人的灵魂。爸，请您告诉我，您这样做是有原因的。我想我明白你现在的心情。人都有追求真相的欲望，可是真相却不是所有人都能承受得起的。我爸的事您是早就知道，可是我并没有追究什么。我对做生意完全不感兴趣，而且在商场上出卖或被出卖是最平常不过的事儿。在医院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你也已经知道我是谁。没错，不过这一切并不是少谦安排的，一切跟他无关。他当时甚至不知道我已经回来了。十几年前我和他父亲离婚之后，我就去了德国，我们母子两个很少见面，不过有互通电邮。少谦心里那些不能也不会对外人说的心底话，都会在电邮里跟我说。这一切都与我无关了，我已经和你们没有任何关系了。你打算重新开始？是。怎么开始？你失去了3年时间，你打算怎么追回来？或者我可以帮你。不必了，谢谢您来看我的父母。我想一个人清静一下。童小姐，你怎么了？
我有些不舒服。真的？被欺骗了太多，不敢随便相信人了吧？对不起，我以为您是装的。董小姐，时间对我们每个人来说都是宝贵的，可是如果我们不懂得掌握时间，时间就不属于我们的了。我们可不可以争取时间坐下来好好的谈一谈？过程中有哪句话不中听的，你可以随时离开。少先向你道歉，他太太也来找过我，她说她要替她的丈夫向我道歉，她说她自己也要向我道歉。我不喜欢慕容飞，这个女人心机太重，而且手段也狡猾。当初如果不是迫不得已，少谦是不可能和她结婚的。少谦的婚姻几乎是一场殉难，他在结婚前的一晚跟我说，我这一生不会幸福的。这个是他自己的选择。对，他对他父亲感情很深，就像你对你父亲一样，为了保住他父亲的基业，他固执的像个孩子，不惜一切。对不起，我真的。我知道你现在不想听到任何关于少谦的事。我今天来，也不是想求得你的原谅，我是真心的想要帮你。谢谢你，可是，我想凭我自己的努力。怎么努力？你是一个很有天分的设计师，可是怎么样才能熬出头呢？相信除了努力，还得靠一些运气吧。你打算怎么帮我？像您儿子一样，花大笔大笔的钱买下一家设计公司，让我当老板。真的很谢谢你。我只希望，在我剩下的日子，他可以放过我，原谅我的父亲，从此不要再想起我。如果你没有这份天分和灵气，我还不愿意出手。你的能力我已经打听过了，应该说这里每一间设计公司的每一位设计师，我都打听过了。我还没告诉你，我除了是少谦的母亲，我也是一位建筑师。建筑师？你可以上网搜索我的资料。我是德国魏玛包豪斯大学建筑设计院的蒋教授。蒋教授？我们那里的副院长是个中国人，年轻，有魄力。也是现任院长呼声最高的人选，可是他却宁可报效祖国。他打算明年来到中国，当他知道我要回来的时候，他就托我先在这儿帮他弄个房子。房子我已经找到了，设计师还没找到，佣金很高。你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接接看。先别急着拒绝，最主要的是如果你做得好，让他满意的话，他可以帮你写封推荐信到学校保送读书。那可是德国乃至世界上都是一流的建筑专业学府，你可以学到行业内最先进和最高端的知识。可也别高兴得太早，这个人是出了名的挑剔，不好对付，搞不好你最后的下场就是半途而废，黯然退出。反正一切都凭你自己的能力，要不要接受这个考验？当然，你可以考虑后再答复我。蒋教授，我想问你，您为什么这么帮我？对一个母亲来说，最难过的事情是孩子得不到幸福。你的父母也是一样的吧？我希望你能好好的活下去。当所有的事情都过去了，从今天起好好的活下去，把你父母那份都活出来，
儿子，你妈来了。妈。儿子，你还好吗？我很好啊，不用担心。我现在没空担心你了，我待会儿就要去北京，那边有一个学术交流会，想让我去露个脸。不用出口，不好意思推。你又走了？才几天而已嘛。倒是你，怎么这么闲呢？真的把远重的事情完全放手不管了？何姐跟老陈在那边忙着，等所有事情准备好了，过两天我就过去。有一场硬仗要打呢。有胜算吗？我不会输的，我也输不起。对了，你在这儿给我买了一套房子，我打算要装修了。终于想通不住酒店了。我请了同学替我装修。哦，他答应了？他刚跟我说他答应了，可是我没说房子是你买的，我跟他说那是我一个德国朋友的。嗯，那是你的房子，你要怎么做你自己决定吧。房子是你买的，你要是对装修有什么意见的话，你可以跟同学联系。我没有意见。随你吧。你看见什么了？房子的建筑图啊。我看见的可是一个挣大钱出国读书的好机会。哎，我们占用了你老爸的书房，他要是回来了怎么办呢？没事儿，今天我老爸给我打电话说他现在在香港，然后去北京，去上海，去广州，再去香港，怕没有半个月他回不来。那好，那我们开工吧。嗯，累了吧？哎，我去上班去了，我下了班就回来陪你啊。嗯，知道了，你快去吧。那你别忘了吃早餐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文浩说这次母成河是铁了心要把你踢走了，他已经发动股东对你投不信任票。远中集团一共有九个股东，穆长河肯定会做好人投弃权票，而你呢也不能逃票。穆正飞和穆永飞肯定会站在他父亲那一边，那剩下的只有这五个股东啊。李董、黄董、张董这三位不用太担心了，当年穆长河是需要利用他们的资金，这些年来一直要把他们踢走，当然穆长河会施压让他们投反对票，但是他们为了保护自己在远冲的地位，会让我们留下来跟穆长河抗衡的。我也是这样认为的。那个石董一直是穆长河的死党，这块骨头很难啃呐。不是难啃，是根本不需要考虑。我同意。那现在唯一可以争取的就是韩董，只要他投我们赞成票，那我们就是四票对三票，那我们就赢了。最近韩董好像在忙一个项目。是的，他一直在找穆长河谈投资合作，可是穆长河好像不感兴趣，因为那个投资回报期太长。你们私底下跟他们联系一下，说我们有兴趣跟他合作投资。那资金方面呢？陶敬天那边。什么？那可是好不容易用海南项目换来的借款呢。是，这个项目可不能动啊，这 GPS 对我们非常重要。这反正那笔钱也不够，过了这关再说吧。那个女人真的走了吗？好了，就这样决定了。
您看这个工程两个月能完工吗？这个客户容易伺候吗？听说挺挑剔的。哎呀，那可就不太好说了。喂，同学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已经下班回家了。你还在工地啊？同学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没事吧？我怀孕了。医生说你身子太虚了。一会儿回家呀，我让厨师给你做点好吃的补一补啊。不用了，你去上班吧。一会儿我想去材料商场看看，找点样品。不行，一会儿你哪都不许去。可是我不想一个人在家里胡思乱想啊。那我请假陪你。不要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想你告诉我，不管发生了什么事，太阳还是会照常升起，天还是蓝色的，云还是白色的。我想你告诉我，不管发生了什么事，天都不会塌下来，我也不会倒下去。我想你告诉我，不管发生了什么事，我都可以正正常常的过日子，正正常常继续走我的路。我想你告诉我，太阳还是会照常升起来，天空还是蓝色的，云彩还是白色的，天空不会塌下来，你也不会倒下去，你还是会正正常常走你的路，正正常常过你的日子。去开工吧，即使天真的要塌下来，人是会变超人的。你记住要时刻带着手机，时刻看看手机是不是没电了，让我随时能够联系到你。走吧，我先送你，然后我再去上班。好。我这是怎么了？莫先生，你是不是有什么要对童小姐说呀？如果你不想说，我来给你传个口信吧。没有，走吧。是。上班了，上班了。
是不肯放过我，你要把我抓回去是不是？谁要把你抓回去？是你刚刚在路上晕倒了。你怎么知道我晕倒的？你跟踪我。啊，童小姐，是我发现的。我和莫先生正好去办事情，路上正巧碰到你晕倒了，所以莫先生要我送你去医院。啊，我不要去医院！你停车！你放我下车！你放我下车！我不去医院。不舒服，不要乱动。你冷静点。你疯了你！童小姐，你干嘛呀？停车！好，我停车。停车！你坐好。停车！你坐好。我要下车。你现在不舒服。哎，同学，同学。放开我！别走！放手啊！我也不想理你，但看在以前的情分上，我不能看你死在路上。我宁可死在路上，你放手啊！别闹了，我把你送进医院，扔下你，我就走了。我不要去，你放手啊！我求求你了，你明明赶我走了，干嘛还来再缠着我呀？别闹了，童小姐，放手，你的东西。莫先生，送他去医院，我自己打车回去。童小姐，你要去哪里？我送你吧。莫先生知道你不愿跟他在一块儿，都自己打车走了，你就领他这个情。好吧，麻烦你。能去哪儿就去哪儿，越远越好。不，我们去国外，我就不信他能找到我们。那房子的事怎么办？我都已经答应蒋教授了。哎呦，你先考虑好你自己好不好？去了外国又能怎么样呢？又不能工作，有什么意义呢？你先让他找不到你，然后你自己考虑清楚到底要不要这个孩子。你不能让他三天两头的缠着你，你自己都乱套了。其实，也可能是我自己想多了，也可能是碰巧啊。他哪有那个闲心跟踪我呀？他可能很享受这么玩你呢。做生意多无聊啊，玩玩你多开心啊。其实，他也没对我做什么，只是想送我去医院。只是我一天要去医院，我就抓狂了。他这种禽兽你还帮着他说话呢？他玩你呢。他只是想报仇，是我爸欠了他们的。再看看怎么样吧，就像你说的，咱们别先自己乱了阵脚啊。我明天就准备正式开工了。去吧去吧，你喜欢就去。你说过你要帮我忙的。谁要帮你啊？我是为了我的工钱，少一分钱都不行。那我给你派发红包好不好？谁要你的红包呀？我警告你啊，你要是再敢晕倒一次的话，我就让蒋教授把项目推掉。我没事，你别紧张好不好？明天就开工了，你一定要早一点回去休息，我下了班就去陪你。好。小朋友，你怎么一个人啊？迷路了？你的爸爸妈妈呢？这个是你画的？嗯。这是谁啊？是妈妈呀。妈妈，你打算不要我了吗？妈妈
别害怕，我只是想来见你一面。妈妈再见。妈妈再见。你乖，不要为难妈妈，好不好？真没想到啊，老陈，你可是廉颇未老啊，一离开远州就自己开公司了。怎么样，韩总？我真是羡慕少谦啊，能有你们两位辅佐。老陈，考虑一下，到我这儿来帮我，怎么样？将来我们合作，我们就是为你打工嘛。都是老朋友了，我们也不必兜圈子了。说吧，对这个数目感兴趣吗？兴趣嘛，当然感兴趣。不过，我还是希望你们追加10%的投资款。我就知道你会讨价还价的，老实告诉你吧，我们只有再加3%的权利，这已经是极限了。好，我回去就叫人做合同。好，我们合作愉快。啊，对了，韩总，过几天在股东投票大会上就会见到少谦，我希望……哎呀，这你放心吧，我会投他一票的。毕竟是合伙人嘛。好，那我就告辞了。好，再见，慢走。来了吗？等你吃饭呢，我都饿死了。同学，我还在跟客户开会，
尽快摆脱他，然后赶过来。你饿了就自己先吃饭。没事，那你先忙。喂，你好，我想叫外卖。啊，都在忙，没人送啊。好吧，谢谢。最爱拥抱着你，最怕看到你的哭泣，总会想起相爱时光，你和我紧紧依偎的情景，我们都以为是永远，却看不到悲伤靠近，人世间太多事，我却不能为你抵挡抗拒，爱与不爱谁能决定，你一世我不会为意，千山万水的飞翔却回不去你的心里，我该如何去挽留你，当绝望慢慢淹没我眼睛，飞越千山心默默呼喊着你，千山万水的飞翔却回